我没收入的时候我就想出国，然后后来再看看身边从名校回来就业的这些人，觉得留个学读个书好像还没有这条广告挣得多。从这个时候我就发现学历是个圈套啊！友友们，你看这是什么？衣服加风送的，我们今天来测评一下。我们以前就只知道学习，家长也是说你以后你要学习好的话，你以后要去浦东的那几个大楼，然后就每天出入这些地方。他没有说过以后你要是有钱的话，以后这栋楼都是你的，你看别人出入这些地方。热搜前的状态，跳跳舞，普法一下，每天好 happy 好开心啊。然后热搜中要去世了。好了。这个就是我平时练舞的一个舞式。封城的时候嘛，没事干，当时就发了点舞蹈视频，这个就属于爱好，然后火了之后也是意料之外，但也可能是跟我10多年这么多年的闲了就跳舞的这个坚持有关。以前我是发朋友圈，但是你发网上不是很正常的一件事情嘛，但是火了这个是我意外的事情。100万了，是呀，还有10万粉丝吧。那火了之后，他又给我带来流量，又带来收入，那肯定继续做了。人都是趋利的一个动物嘛。如果你最开始没有做直播，直接做的律师，你觉得能坚持多久？如果有家庭帮助的话，我觉得呢坚持挺久的。但是如果没有家庭帮助的话，你可能前期过不了。我没有损害任何人的利益呀，就是凡是说我损害什么律师怎么形象之类的，那是只是他极个别人他自己认为。当网暴这件事情真正落到一个个体的身上的时候，很少有人能承受得住。所以我感觉去年像是从鬼门关走了一趟，就连着6、7天没怎么吃没怎么睡，睡都睡不着。他是心情刚开始有点难受，然后随着时间的降低，然后第6、7天降低到极点，然后我就触底反弹，我就我不在乎了，就突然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就不在乎了。我说管你说啥呢？我们能做什么呢？我们肯定先赚钱为主，去那种收入行业高的那些领域去赚钱。说是状元，但其实从小没读过几本书，只是擅长考试罢了。我考上大学之后，我其实第1年我还是家里给我生活费，然后第2年家里出了一些经济状况，我说不行了，我得自己去挣。麦当劳的收银员，我们学校大活咖啡屋的收银员，勤工俭学嘛。谢谢。一边做家教，一边考研，然后一边法考，好痛苦。我就说我爸妈没有人指导我，因为我爸爸是在县城里开滴滴司机的，然后我妈服装厂的工人，在我小姨那边打个零工，1个月1、2千的。你说他们这种经济状况，我做实习律师的时候，我哪好意思再让家里人给我补贴呀？这房间我们的茶展，所以我们律师很好。当时疫情的时候，我还给他们那个工厂不开工，我还给他们每个月转2000。小镇做题家的这个思维是永远抵抗不了资本给你设的这个局、设的这个套、给你设置的这个规则，就是让你把钱都交给教育，或者把20岁到30岁最宝贵的可以用来创造财富的这个时间交给教育。我直到有改变是，当我攒够留学的那几10万的时候，我发现好像留学也没啥意义了。所以小时候的家长给你的灌输的也是你要找个好的工作，没有一个家长给孩子灌输的是你以后的人生目标就是实现财富自由，然后利用你的财富为你的家庭或者为这个社会做更好的事情。我觉得这个才是真正以后家庭教育可能需要考虑的事情，不要把孩子按照学校的那个思维去培养成一个社会的零件，而要让他有自己的独立思想。